长门是怎么制作尸体的？竟然和真人一模一样。其实制作方法很简单，将黑棒插在尸体身上，然后用轮回眼复活，本体通过黑色钉子进行操控。但不合常理的是，这些尸体并不像傀儡一般僵硬，而是和真人没有差别，这就比较细思恐极了。在动画中有一幕是长门将佩恩6道的尸体安放在类似于太空舱的仪器中，这应该是长门保存尸体的独有手段。这个机器能够长期让尸体保持鲜活状态，可以让他们在战斗时像活人一样，四肢不会僵硬，并且有血有肉，还会流口水、流汗液等等。有一具尸体面部甚至可以做多种表情，还被后人做成了表情包，这也是自来也一开始没有发现他们是死人的原因。另一种可能则和轮回眼有关，轮回眼能够掌握阴阳，控制生死，所以在黑棒插在尸体上的那一刻，身体重新获得了活力。这个活力并非将人复活，而是轮回眼赋予的行动力。尸体除了没有思想，其他和活人没有区别，甚至可以以假乱真。同时修罗道能够改变形态，身体再生。长门如果将修罗道的能力略微分配在每一具尸体上，理论上每个佩恩的身体都可以保持类似活人的状态。如此逼真的人傀儡，赤砂之蝎看了看身上的组装痕迹，默默地流下了泪水。佩恩6道身上的第二个秘密，轮回眼是否会中幻术？答案是肯定的。自来也曾经对恶鬼道、人间道、畜生道3人使用过幻术。蛤蟆吟唱是一种听觉类幻术，其实和轮回眼无关。那么轮回眼是否可以免疫视觉类的幻术呢？其实这里涉及到了高级和低级的关系。轮回眼本质是宇智波和千手一族的结合，并且是要具备6道仙人血统才可以开启的眼睛，等级上远远高于血轮眼，瞳力更别说了。举个例子，在绘图转生解开之后，右大可以用阅读控制长门，但他没有这么做，而是化意为难，和鸣人奇拉比配合，最后用十全剑封印。右的做法也印证了他的阅读是不可能对轮回眼产生效果。要知道，长门的轮回眼本质是斑的眼睛，是能够操控九尾的瞳力，能够压制斑轮回眼的瞳力少之又少，可以说几乎没有。虽然长门没有办法完全发挥，但自身配置勉强可以带动眼睛，眼睛的等级和瞳力都远在万花筒之上，所以血轮眼在面对比自己瞳力更强的眼睛时，幻术是没有办法奏效的。这也揭开了很多人内心的疑惑，阅读是不可能对轮回眼产生作用的，别天神是不可能对斑这种级别的人有效的。那么轮回眼到底会不会中视觉类的幻术？我想说会的。斑使用了无限阅读之后，佐助靠着6勾玉轮回眼免疫了幻术。黑爵很惊讶地说，这家伙的眼睛居然凌驾于这招之上吗？很明显，按照忍界百科全书黑爵的计划，即使是轮回眼也会中无限阅读，但佐助是更高级别的轮回眼，6勾玉轮回眼免疫了无限阅读，所以轮回眼会中非视觉类的幻术，而视觉类的幻术等级比轮回眼高，成功发动幻术的几率也就越大。佩恩6道的第3个秘密，长门的本体很强，为何要用6个人？如果说本体行动不便，为何不只操控迷彦1人？6位合一能碾压8尾9尾，首先是视野问题。长门虽然将力量分散，却得到了几乎无死角的视野，想要偷袭佩恩是不可能的。相反，长门还可以用隐藏的佩恩偷袭别人。其次是将轮回眼的力量分散，减少压力。其实长门平时都只控制1个佩恩，其他佩恩都放在太空舱里，虽然只有1/6的力量，但更好驾驭，对查克拉的消耗也较少。如果将所有力量集中在1个人身上，那么平时挂机、开会、封印尾兽等时间也需要控制6种力量。6位合一是很强，但长期过度消耗查克拉，长门的身体吃不消。最后一种则是长门的情怀。长门制作6道并不是随随便便找6个人，这些人都是自来也云游时见过的忍者，他们都是对世界抱有希望却不得志的人。长门按照他们各自的身份，将他们做成特定的佩恩，也是用另一种形式宣告着对忍界的不满，想要改变忍界。如果你喜欢这期视频，别忘了点个关注哦。